简短结论先说清楚 ，Paddle 在 Hugging Face 上发布了公告，事件是 Paddle OCR 3.5 增加了对 Transformers 后端的支持。也就是说你现在可以在 Hugging Face 生态里跑 OCR 和文档解析模型，并用 Space 做演示。现在要在意的原因很实际，接入和展示门槛降低，但是性能和成本并不会自动变好。背景一句话 ，Paddle OCR 还是在维护自己的模型系列，像 PP OCR V5 和文档解析模型。这一次的变化是多了一条运行路径，一个 Transformers 后端的兼容层。技术上，这一层把模型的输入输出、预处理和接口对齐到 Transformers 生态，同时提供运行时切换，让同一模型能在原生 Paddle Runtime 或 Transformers 后端下跑。这里有2个关键技术点要记住：一是接口对齐，预处理 Tokenizer 或 Token 形状必须一致；二是后端兼容层，负责把 Paddle 的算子调用命向到 Transformers 可用的实现或替代。这2个点决定了能跑和跑得好的差距。一个内行人会先看2样东西：模型格式和算子支持列表。具体信号包括是否需要模型转换步骤，以及哪些自定义算子没法直接映射。官方证据链也很明确 ，Paddle 在 Hugging Face 上放了博客和 Paddle OCR 3.5 Transformers Demo Space。同时 3.5 的代码和 README 在 Paddle OCR GitHub 仓库可以作为 POC 起点。真正值得学的一层是，模型变小或换后端以后，影响不是单一的识别率。P 德原则是参数量和运行时实现一起决定延迟、成本和文档稳定性的平衡点。换句话说模型变小可能把延迟和成本压下来，但是会改变错误类型分布。这些边角错误往往是表格、版面和公式，才是真正拖垮生产流程的点。一个实用的观察点，内行线索：先看错误类型分布，而不是只盯总体准确率。另外2个工程必看指标是单位吞吐，就是 image per second 和延迟分布，还要看显存占用和是否需要额外的量化或模型转换步骤。如果转换过程改变了算子实现，可能出现精度微差或稳定性问题。风险总结几句：模型格式转换可能引入精度差，特定算子在 Transformers 后端可能没有 Paddle 那样的优化，新后端会带来新增依赖和运行时差异，增加部署复杂度。怎么做第一步 POC？ 先去 Hugging Face 上的 Demo Space， 在 Demo 里上传一张代表性文档图片，看 OCR 和解析输出，然后从 Paddle OCR GitHub 拉取 3.5 分支，按照 README 启动 Transformers 后端，本地跑短周跑，同一批下比 image per second、延迟、显存和输出差异。推荐的测试集很具体：票据、收据样图、表格、表单样图、长文档或 PDF。对照要看3件事：错误类型分布、吞吐延迟，有没有需要量化或改 batch size。如果你主要是要快速做 demo 或把 OCR 纳入 HF 流程线，先是这条路。如果你追求极致吞吐或依赖 Paddle 特定算子，先在原生 Paddle 环境做吞吐调优。归到趋势层面，开源工具再往跨生态胡同走，优势是演示和团队协作更方便，代价是必须做更多工程验证。资源回顾：阅读 Hugging Face 的 blog， 试用 Paddle OCR 3.5 Transformers Demo Space， 查看 Paddle OCR GitHub。总结一句话，这一次值得看的不是 OCR 数值微增，而是把某些场景推进到了可用区间。你的第一手动作，先用 demo 做快速验证，再在本地做吞吐和错误分布 POC。你会先把 OCR 放到 Hugging Face 做演示，还是先在现有 Paddle 环境里做吞吐调用？